咱们家的兔子太受喜欢了，每次我和它分开，隔壁家的母鸭子就叫个不停。来吧，跟我还是很亲的。这家伙特别爱干净，喜欢在清澈见底的河沟里面玩，光顾着跟母鸭子玩，好久没有跟我出去了吧？今天准备带它去山东那个水族那里去了。上一次喵喵跟着我一起，差点都搞丢了。你们几个就在家里面待着吧，今天就不带他们几个去了。来吃。哎呦，你看这吃相，这也太夸张了。这家伙看到我现在就跟过来了。好了，你们就在家玩吧，我们带兔仔出去了。半年多没来，这里变化还是挺大的。看一下，那边被冲塌了好大一块，水还是很清澈啊，这里。去吧，哎，来了就等不及了，一下子就冲下去了。兔仔特别的爱干净，喜欢在这种清澈见底的水里面玩，好开心呐。由于这里面的路特别的不好走，所以也很少带它来这里玩。这下高兴坏了。省到对面来，我们还得从旁边的沟里面钻。哎呦，那个树枝，我拉了一下拉蛋呢。这上面都是石洞，看一下这个水，好干净。因为这里面没有什么人户，所以水没有受到污染，特别干净。从那个石洞流下来的，看一下。这么大的石头都被我搬起来了，什么都没看到。夏天这河沟两边好多螃蟹，随便搬一个石头下面都有。估计都沾泥沙了。这家伙游得还很嗨呀，好不容易来的，就陪他多玩一会儿。玩好了，上岸了。看一下天色也差不多了，太阳快要落山了。来，回家了。玩好了回去吧，走。好了，进去了，带他回去了。把这个给他扣上。我们还要走好远的山路，翻过前面那一座山包，然后才能到路上。我们车就停在那外面走。